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感谢大家一直陪伴着我。然后我的海浪们呢，今天是你们的生日，所以祝大家生日快乐。一直以来我真的是不知道用什么方式来表达我对你们的爱，但是我觉得我会用我的作品，会用我的努力一点一点回报你们，然后让你们看到我的进步和我为你们的付出。我不是太会怎么说，但是我觉得作品实力证明给你们看的，然后我希望以后我们的路会越来越美好，加油，我爱你们。